為咗配合澳門特別行政區成立10週年成就展嘅舉行，承辦單位新聞局取得由歌手劉德華演繹歌曲《澳門之歌》同埋相關音像片段嘅使用權，作為成就展嘅主題曲。陳慧蘭報導。新聞局近日同東亞唱片公司簽訂協議，成為特區政府對於《澳門之歌》使用權嘅代表單位。呢一首歌曲同相關影像片段將會用於澳門特別行政區成立10週年成就展，以及特區政府慶祝回歸10週年嘅其他活動。澳門之歌唔單止以成就展主題曲形式喺展覽中播放，亦都會透過成就展專題網站、展覽宣傳推廣計劃以及其他慶祝澳門特區成立10週年嘅活動，同大眾一同分享。曲詞當中蘊含對澳門回歸10年以嚟嘅無限喜悅，以歌曲寓意歡慶澳門回歸祖國10週年嘅情懷。澳門之歌嘅歌詞素材來自於中華文化交流協會舊年舉辦嘅歌詞創作大賽一等獎中嘅一首得獎作品。呢一首得獎作品由作曲家陳輝陽編曲，由作詞人李安修改編，並且邀請到歌手劉德華演繹。中華文化交流協會舊年9月舉辦澳門之歌歌詞創作大賽，編寫表達熱愛澳門、建設澳門情懷嘅歌詞，以文藝創作方式等世界各地華僑華人加深認識澳門特區成功實踐一國兩制嘅意義。澳門電視台記者陳慧蘭報導。